来岘港，如果你刚好在这个时间却没看烟花，那真的太可惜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李，来自 La Travel， 给你整理好了2026年岘港国际烟花节时间，一定要收藏。第一场5月30号，主题自然，越南对阵中国，开场就很精彩。第二场6月6号，主题遗产，法国对阵越南 Z21 团队。第三场6月13号，主题文化，日本对阵意大利，这一场很多人都很期待。第四场6月20号，主题创意，德国对阵澳门。第五场6月27号，主题愿景，澳大利亚对阵葡萄牙。最后总决赛7月11号，绝对是最震撼的一晚，每一场烟花都不一样，配合音乐和灯光，现场真的非常震撼。如果你计划这个时间来岘港，强烈建议提前安排好行程和位置，我们也会帮客人安排好时间、路线，甚至观赏位置，让你不拥挤、不踩雷，轻松看到最美的烟花。想来岘港看烟花的，可以先关注我，或者看看主页了解更多安排。